再來一個好球三分塔。足球下半最後一個打擊，勝負勝敗再次一擊，正面對決是英雄宿命，英人吶喊熱血豪情，這球投出頓有風氣，這是一個好球打這不動，振臂歡呼之後精神之中。Bento，揮棒往那痛，我是三振出球，出球上傳奇與噴射旋風，劃走中彎軌跡無穩無重，速差打這難以捉摸，快速擊殺出手，誰稱英雄？右手手扣扣後雷同聲響，又是一個好球球棒過磅。你將愛作頭真犀利，上飄下垂，左右位移，變速身卡隨心所欲，這球投出邁向勝利。再來一個好球三振出局，關鍵時刻呼喊萬眾一聲，見證奇蹟全場屏息，整個世界都有各自壓力，不可以這樣投打方法交易，來公分比先高射半無情，一波揮空，歡聲雷動，再見三振，大隻火球衝鋒。再來一個